好，我们这次做软扣，做树叶型软扣，那么我就把我们之前做的那个滚条拿来，首先，正面在外，然后内侧先对折烫平了之后，然后再3折。你看，先是对折烫平，你先这样子烫平，烫一条缝，一次不要烫太多。然后你就是像这样，你先截取一段长的，然后大概50-60厘米的样子，然后你先测试一下，你做一对需要多长的这个你自己做的滚条需要多长，然后你可以把这个滚条先剪出来了之后，你再慢慢的，一个一个的，一对一对的扣子的去做。首先这样子，正面朝外这样子烫一下，然后再3折，就是各折1/3，因为我要把这个滚条做的扣子做的很小，所以我要折成1/3，再一折。这样就是3折，然后熨斗把它熨一下，这个就是很窄的了，基本上是4毫米宽的，4毫米宽的这么一个完成的滚条。这样子熨好了之后呢，用单股的线，我们把它给这种滚条肯定只有用手缝了。你可以用长针缝来缝，长针缝。也可以就是用那种苗缝，到时候就是把线头埋在里面那一侧就好了。那我这个指甲，这里这块就是因为我习惯拿指甲盖来作为一个预先的一个针具的一个骨梁，然后出针的时候就贴着指甲盖出，就肯定没问题，就能够保证比较均匀的来进行手裁。结果就把这里全戳掉了。就这样一针针的，我们把它全部手缝掉。因为我们要做细的软的布扣的话，你这个滚条肯定是越细越好。那么也有以前我也教过，就是你可以在里面反面敷上敷衬，就是那种可溶衬，之后你从反面来吹到0.5厘米的边，然后把你的缝缝剪成0.5厘米之后，用那种就是什么，用专门那个翻线器。用这种翻线器，一种是圈，一种是钩子。翻线器那个淘宝上有很多，几块钱一根，也可以去买来这样子直接把它翻过来之后来做也可以。但是这种用机缝参与的话，你的这个滚条就不可能做得很细了，就做不到这么细。像这么细的，你肯定只有用手缝了。好，那这个你可以自己选择那种翻线的那种，就是很简单的，车0.5，正面相对。像这样正面相对之后，然后沿这个折痕的边缘车0.5厘米出来。现在是反面向外车0.5厘米出来了之后，然后把这个开口的这一边的边缘剪到0.3厘米，差不多可以了。留太多也不好，反正这边是折的，这边是0.5厘米，然后这边缝缝修剪到0.3厘米，不要太多，然后用这个穿线锯进去，把正面翻出来了之后再搓一搓，就是比较滚圆的一个滚条。但这个滚条肯定就是
不会太细的，而且也不可能像这种手工滚条一样的那么饱满，这个是肯定的啊。那这次我们因为要做比较那个细的软布扣，所以我也做一次手工的扣条。这个肯定是时间比较慢的，时间比较久，速度比较慢的，大家总归就是慢慢来做，不能着急。总归你先做一对，然后把它拆开，看看你大概需要多长的滚条是一对。当然你也可以直接做，因为你这个直接做长一点，然后一条一条的裁，因为这样子的话可能会有一些浪费的地方，这个就看你自己选择了。好，我们现在开始来盘织盘扣。首先还是常规的先做这个扣头。扣头以前我教的那种盘法呢，它可能就是整个扣头就是一个圆的，没有扣鼻子的，可以说是没有扣鼻子，是这样子一个圆的，看到没？好，像这种做出来就会更加就是如果说是做的比较大一点的啊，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圆润的蜻蜓眼呢。那今天教的这个是做布扣软扣的这种另外一种做法，其实都是可以的，就是那个会更圆一点，我个人觉得会更圆一点。这个呢是最常见的做法，今天要教的这个是最常见的做法，还是这样子，左手拿住一段，大概拿住这么长一段的样子，我看11、2厘米的样子，拿在手里面，好，捏住，在左手。就是你在缠绕的时候，你注意一下，尽量让你的就是缝缝的那面隐藏在里面，不要露在外面。尽量在绕的时候注意一下，绕过食指，然后从外面绕过拇指。好，我们这根长的先放在这里压住，然后我们右手拿住这根短的线在手里面，然后把大拇指的取下来盖在食指上的这个绳结上。好，你看到没？看到没？中间食指上的这个不要动啊，然后我们注意让我们的没有缝缝的那一面朝上，然后从中间穿过这个绳结，这个跟原来那个是一样的，在这一步都是一样的。这个时候我们得到一个八字的套结套在我们的食指上面，然后稍微整理一下。好的，我们这里现在是这个形状看到了。然后呢，我们把前面刚才伸出来这根短的，也就是我们最开始捏在手里的那一根啊，我们把它绕到后面来，绕过这根长的，从长的下面绕过去，然后从这个八字形的这个的里面，我们从这个中间，你看这个八字形这里啊，这里它其实是有个中心点的。它相交的地方是有个中心点，我们从这个空子里面，看到，那就从这个空里面把它穿出来。在此之前，我们再把这里面收紧一点。这个地方是我们的鼻子，整个这个扭头的鼻子，所以不能太长，太长你到时候做起来就会，其实就是比较麻烦。你要把它收进去，当然也可以，就是会比较麻烦一点。在这个时候，你就要确保你的朝外的这一面都是没有我们这个滚条缝缝的那一面。这样每一步你都仔细一点去做的话，你后期的整理的工作就会少很多。好，然后我们把它从后面这样子，我们镊子来捏着，大家可能会看得更清楚一点。
好，绕过这根长的线，从后面，从这个八字形的这个已经弯好这个下面，然后从这里出来，这里一直不动的，从这里出来了。好，然后这根长的我们也是，好，从这里看到，从这个地方这里塞进去，然后从同样的一个洞出来。好，在这个过程中都确保我们的正面朝外，缝缝藏在里面。好，这个时候我们把食指拿出来，左手食指拿出来，捏住这个地方，捏住这个地方，我们这个扭头就出来了，看到没？所以说这个地方食指最先缠绕的地方尽量弄小一点，不然这会儿你就需要比较长的一个时间去把它给收进去了哈。现在我们就把它稍微这样子收一收紧，让整个滚条都均匀起来，然后均匀的我们把这个鼻头给收进去。这个过程你可以就是用你的镊子来做，然后对，用你的镊子来做。那这次我们会做一个树叶状的尾部，所以我们只盘一边就行了。那么我们其中的短的这一段，我们其实就是要做的比较少一点就好了。所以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把这一段最多留，我看短的那一段最多我们留个4厘米长就好了，4厘米长，我看就这么多在这里。我们拿支笔在反面划一下，标记一下，你大概知道自己。记住做标记的时候都是在反面啊，你不要做到正面去。好，接下来就是一个枯燥的，我们扯一扯，知道它是哪根线，然后朝反方向扯就行了。当然，你如果滚条做的多的话，你也无所谓，你直接把它剪掉就行了。这我想就是这个过程，我们还是尽量节省一下我们的面料，特别是你用比较名贵的面料的话，这个方法嘛，每个人你可以自己去摸索，自己根据自己的习惯去调整，这个倒是不一定的，好吧？鼻头的这个地方，你拿一个东西把它固定一下，免得到时候就是扯的太多了。这个地方鼻头一定要突出出来，在这个款当中，随便拿一个什么东西把它，如果你有夹子啊什么的话，你可以拿那个夹子来固定一下，或者是一根多的这个软的线。出了，就是你穿进去在这里固定，免得你拉的太多了啊，自己要注意一下，不能拉的太多了。
好，我们在很多那种就是古典旗袍展上看到做了很多其实很小的这种软布扣，就是这样子做出来的。像这样子做的话，你就可以把你的扣子做得很小很小。好，这个鼻头还要再进去一点。只要稍微凸出来一点就行了。然后你整个那个葡萄扣的这个纽头都要紧一点。好的，这个鼻子你可以自己再往里面缩一点啊，因为我做的这个就是这个头就是非常小的，看一下这个头有多宽，这个头的直径也就是才0.5毫米，整个头的直径才0.5毫米。好，你还可以把它，这个就后面慢慢做就行了。
OK， 这是很小的扣条了，扣头了。比指甲盖还小啊！好，我们来试裁一下，它大概需要多长的一个，就做树叶状的这个是比较方便做的，只要把形状捏出来就行了。所以我们现在大概看一下，它是需要根据这个扣头。在这个扣头的大小下面，它要一个多大的一个扣尾？就扣头和我们的形状之间，至少就是留个0.5厘米。因为我们这次做的扣头比较小，其实这个差不多了，再大一圈了。这个大小是差不多的。OK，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么一圈是多长？我们量一下。不要拉扯啊，不要拉扯你的这个扣条，因为它是斜丝，肯定是有弹性的，22厘米。所以我们在这个扣头的这边长的这边，我们量22厘米，然后把它剪下来就好了。从扣头的端部这边、底部这边开始22厘米。好，我们把它剪下来。那这就是我们制作的，我们制作的这个扣头。那我们在扣套的那边呢，我们就是后面的都是一样的。我先跟你讲，你可以就是这边你先大约留出4、5厘米的样子，因为我们这边留的是4厘米嘛。然后你先比一下这个，比一下多长的这个扣套能够靠住我们的这个扣头，就是刚刚过它的直径，稍微再紧一点点。好，我们把它取下来，然后你用笔在底部，一定记住是在底部划啊。你不在底部划，你很有可能就是到时候就是标记清楚，你自己要标记清楚啊。如果你自己的扣条是你准备绕靠近你自己身体这一侧的这一根的话，那你的另外的那一根也是一样的，同样方向的啊。也是一样的 ，OK。然后把你这个做好记号的地方，用针把它给用针来把它用针先在这个扣套的地方缝纫几针，把它固定了之后，然后同样的方法来做这个缠这个，来缠这个后面的这个树叶。
好的，我们的扣套的这一个呢，我们就是确定了之后，我们就按照同样的，你要做几根你就剪几根同样的出来，然后根据我们在这个之前我们画的扣套的这边的这2个记号，我们把其他的做扣套的这一边的那个标记点，我们都给它打出来，然后就一样的去做就行了。然后至于这一边呢，你可以现在把它拆开。拆开了之后，一头标记，拆开了之后，你来做这个，做这个扣头的这一部分，那你也可以做一根长的，然后每一根都做成这样子了之后，你再一根根的剪掉，这也是可以的啊。OK， 这个就看你自己做的时候你的一个精确度了。不过，这是做扣头的啊，就做扣条的话，那肯定都是一模一样的。所以说，按照我说的办法比较好。你就是说，把所有你需要的扣套的这一边的这个条子都剪出来，并且做好记号，然后你就直接把它做起来，就是合并在一起，然后缝好就行了，并且记住，就是你的长的那条头在哪段，你要跟你的扣头是一样的，是一样的啊。OK， 然后对齐之前你做的这个记号，然后从中间入针2/3处入针，在里侧入针，把你的那个线的痕迹藏起来，然后2/3处入针，你的线走的地方是你的朝下的地方啊。然后绕个固定一下，绕2、3圈都可以。好，现在我们来盘这个树叶。那你先单股线把线准备好在旁边，因为你待会儿树叶盘好了之后，你就要固定，线准备好啊。镊子是我们必须需要的，而且是尖头的镊子。那远离我们身体的一方，这个夹住，绕圈，啊，夹住绕圈，绕圈的时候绕紧一点。保证你绕的在同一个平面上。好，出来，这里到这里留0.5厘米，留0.5厘米出来，先画出来0.5厘米，先标记出来。我用的水削笔啊，你要不是水削笔的话，你就最好是标记在
那个反面或者是下面看不到的地方。如果这个尾部比较毛糙的话，你可以剪掉它朝下的这个地方，剪成一个三角形，这样子可以把这个头上的一些毛毛给藏进去。好，你刚才做的这个0.5厘米的标记，将会是你的第一针和这个后面的这个树叶它联系起来的第一针。OK， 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来造型了。怎么造型呢？完全靠捏的，捏住它，看它本来是圆的。我们缠的时候不可能，就虽然说要求你在缠紧，但是实际上它还是会有一定的弹性的。你可以把它捏成你的树叶状，头尖，朝外面的这一侧是尖的，看到没？朝下面这一侧它就是圆的，它本来是一个圆形的，但是你可以用你的手指来造型。造型了之后，我们再用针把它给固定。好。我们现在先需要的是，先把这个0.5厘米的这个地方，我们先固定在我们的这个圆盘上。好，固定的时候，我们从反面入针，从反面的中心入针，然后朝0.5厘米做的这个记号的地方出针。这个时候你需要一个镊子，因为这个布比较就是要穿过好几层布。确保你的出针一定是准确的地方。好，就是用镊子把它拔出来，镊子拔出来啊，钳子拔了。我们确保我们这会儿这一针的目的就是要把它固定住，固定住这一点了之后，我们才好来进行下一。好，这边已经穿了2针固定了之后呢，然后我们把这边短的这一边，呢，我们也把它捏在刚才固定的地方，这样子把它捏过去固定好。然后同样的从反面入针，将短的这一面也固定在这个我们现在的这个圆盘上面。现在本来是圆的，我们待会儿用针把它固定成这样子的一个，有些叫它桃子状，就是你稍微有一个尖，就是个桃子了。你再捏扁一点的话，你可以叫它叶子，叫它桃子都可以，就是这样子的。OK。这是最常见的做法，也就是按照我们的说法叫简单而又高雅 ，simple and elegant。OK， 现在我们先来固定一下。所以像这种小的钳子和镊子，你都需要一套啊。你在做盘扣的时候，特别后期你如果还要再做那种硬的那种盘扣，花式盘扣的话，做造型的话，那你这种镊子你是更是需要的了。出针的地方是侧边的2/3处啊，朝下2/3，朝上只有1/3，因为你还是要就是要尽量隐藏这个线迹了，这一点是很重要的。
然后把这两个在这个尽头的地方固定一下。你也可以先固定了，再像刚才那样出针。再来一针固定。好，接下来我们就边捏边来进行，就是在底部来进行它的这个造型了。那首先我们是要这样子把它捏出来，对吧？捏出来，下面稍微有点平，上面稍微有点尖。那我们在进行底部的固定的时候，就要边捏边缝边捏，那保证在紧的地方，在靠近这个扣头的地方、紧的地方。我是捏紧了缝的，然后在远的地方，我们需要有这个小尖端的这个地方，我们是松着的，这样子才能够让我们整个的形状是我们想要的形状，而不是一个纯粹的圆形。好，就是要稍微有一点变化。OK， 你先看一下，你捏好了之后，你看一下它在哪里是紧的，哪里是松的。然后根据这个来做，这个你就正儿八经只有自己慢慢一边做一边体会了。紧的地方你一定要弄得很紧。捏紧，针距的话大概在最多0.5差不多0.5厘米，太密了或者太稀了就不行啊。也就是说紧的地方主要是在靠近扭头的地方，所以说你差不多在靠近扭头的这一半你缝紧点，到下面就是远离它的那一半的话，你的针距可以稍微松一点，稍微就是不要那么紧。内半你内半你都不用去缝，你只需要在钉扣子的时候钉在衣服上，把它那个形状整体的拉出来。
在固定的时候，你只需要一针就行了。这一针就远离它的这个尖端，树叶尖端这一针就不要用力了。然后短的这一头啊，待会儿就藏在这个背后，藏在背后，这样子缝2针，就可以把它固定在背后。等最后几针的时候再固定，用不着现在就固定，不然弄得太厚了。然后在1/2的这个地方，1/2的地方就是把一个圆切分成2半的地方，我们来一针，让它左右贯通，这样子让两边往里边收。然后一样的也是平行的，越收越紧，收到远处，线不够了，往远处平行的这样子越收越紧，越收越紧，一直收到头上是一个小尖端。好，我们底部已经基础固定了之后，现在来造型。那么从我们整个这个圆的1/2的地方，好，入针。我们现在基本上就是要做从1/2这个地方开始，一针一针的往下
往外，就是往远离这个我们沟头的地方，往这边来做形状。那形状就是慢慢的越来越紧，把这个尖角给它造型造出来啊。等于是缝的一系列的平行线，就是为了造型，还是一样的，从中间入针，背后中间入针。当然你要是熟悉了的话，你可以一开始不用先刚才那个固定的步骤，你直接缝到一半的时候，你下面你就开始造型也是可以的。啊，从中间开始入针，然后一直绕到外面的这一侧，然后再从中间出针。好的，使用镊子的时候，请一定要小心啊，不要戳到自己，不要戳到别人。OK， 好，第一针。从中间出来之后，从下面开始也是11的位置入针吧。这个就是直接从外直接穿到这一头了，就不用从中间再出针了啊。平行穿到另外一头。差不多是这个平行线定位的平行线的针距是平行线之间的距离是最多0.4厘米吧。好，然后再保证你的针是平行的啊，这个线是平行的，不要戳歪了。出去了之后，先不要急着用力拉，先把线拉平，拉平了之后，通过调整。看，稍微挤一点。就是你在拉扯这个线造型的时候，也不要太用力，以至于就是把你外圈的这个线，外圈的这一层，这一层就是这一层扣条给拉的来向外翻了，这样也不行啊。
这个力度控制好。力度一定要好，千万不要把自己这个外层的这一圈滚条翻出来了，这一点一定要注意。好，可以看到它现在已经是一个不是一个圆形，而是一个叶子的形状了，看到没？它主要靠的就是后半段，上面这一半的圆它还是圆，下面这一半的圆就靠这。现在我这边是3条平行线，把它给就是直径的这个地方的这一根平行线是最松的，后面慢慢的越来越紧，把它的尖角给捏出来，然后我们再把短的这边埋到这里，用2针把它固定在后面就可以了。再多一针，把线头埋进去。多出来的这个头，我们把它剪掉就行了。OK， 一个我们就做好了。反面、正面。整个的长度是3点，加上扣头的长度是3.5厘米，加上扣鼻甚至是3.5厘米。啊，这是我做的最小的扣子。OK， 好，我们的这边也是一模一样的操作就行了，只不过我们这里已经先固定好了，好吧？一样的操作。这个我就不用演示了，应该都是一样的。1
0.5，记住0.5厘米这个扣身和这个扣花这一节的0.5厘米的这个扣径，你先打好标记来做就可以了。接下来我就不用演示了啊。好，我们这个树叶的盘扣已经做好了，然后就是我们现在来上扣子。我们先上我们的布扣，那么就是从我们开襟的这个转角处侧缝的顶点开始，这是前片啊，前片右侧缝。那么我们对齐侧缝的线，前后片侧缝的线，那么特别是要注意对齐这个底边的这个线，然后再把侧缝对齐捋平了之后，从我们的这个底襟的对不起，从这个底襟的起点处开始做好标记啊，因为我们最后一颗扣子就是在这个底襟的这个指点的这个地方，然后从这里朝上一直到我们侧缝的转角的这个地方啊。就是开襟转角在侧缝的起点的这个地方，我们测量测量这两点之间的长度。那么一般来说，我们的那个扣与扣之间的间距，7到10厘米都是 OK 的。这个就是看你的，主要还是要看你的这个衣服的合身程度，还有它的款式。像我们做 A 摆的话，就是可以不用做的那么密，因为特别是你的面料比较软、比较薄的话，你把扣子做密了，会影响你整体的一个那个就是造型的。因为扣子毕竟是布扣，它太硬，它有长度，它太硬了的话，就会影响你整体的这个形状。这也是我个人建议，就是你的日常穿的旗袍，特别用真丝做的话，不要也做软扣，不要做硬扣。硬扣装饰性的，在前襟的地方你做一下就 OK 了。包括那个一字扣，也是尽量做软扣，不要做的那种又长又粗，中间还带夹心的那种。那其实会真的是会影响你整体的这个形状的侧缝的形状的。到时候就是把那个长的那个扣子长的那个一字扣就会把你的面料给翘起来一点，因为它的扣子是再怎么样细，它都是有厚度的。除非是像我这次一样的，我完全做的是软芯，没有加棉线进去，而且做的很细很细的话，那可能会好点。但是你也不能做太多，做太多这一面就会很硬啊。OK， 你量好它的这个长度了之后，你把它就是等分。一般你如果等分成5等分的话，那就是6个扣子。好，那我现在做的也是这样子，我这边就是50厘米长，所以我在这边就是等分5份，那就是每10厘米我做一个扣子，然后用这种水消笔，我们把这个标记打好。那么这个我们上的这次的这个扣子，不像我们做那个就是直扣。做直扣的话，你需要把你标好它个扣子的位置之后，你还要拿直尺把它就是完全就是这根直线垂直于侧缝的这根直线你都要画出来。但是我们软扣就会比较好一点，你只需差不多，因为它本身就比较小比较短，你比好了就行了。然后是上片是我们的扣头后片是我们的扣判。然后把这个扣头超过 OK， 放近一点看。好，我们的扣头超过我们的侧缝，刚刚露出侧缝就好了。然后我们做的是0.5厘米宽的这个滚边，这边的滚边。那么我们的这个扣头和我们的花型之间这个扣筋，它中间的距离我们留的也是0.5厘米宽，就是刚好在这里可以避开这个滚边。然后我们直接也是从2/3处出针，然后绕这个我后面的这个树叶造型一圈，把这个扣子上去就 OK 了。然后对的，
就是你如果担心自己，就是你如果新手担心自己，就是你画的，你可能害怕自己，缝的那个不直的话，你也可以还是就是，做好它的这个打一条线，尽量让它就是也是垂直于我们的这个侧缝线，让你的扣子上的更这个，让你上扣上的更那个2.5厘米，更准确一点，好吧？这边，因为我们这边还有花纹，其实差不多，你在最后打一个点就 OK 了。啊，我这个是水削笔啊。好，那我给大家演示上一个扣头这边就可以了啊，然后你大概知道怎么上了。好，扣头伸出边缘。从尾部进针，然后从这边，从扣进的地方绕一圈过去，然后从侧边的，从这个也是从这个侧边的2/3或者是1/2处出针都可以，保证你的这个这里是一个垂直于你的侧缝，垂直于你的侧缝。像这样的这种工艺的小钳子啊，是必要的，因为你毕竟这个盘扣是有厚度的，你到时候也是为了方便，也是为了一个就是不要让你自己受伤啊。入针的线都在这个树叶的下面，把你的线头都埋进去，也不用做的就是太缝的不用太就是太紧，差不多1厘米一个针距，我觉得就好了。太紧了的话，其实反而就是我觉得是没有必要的，因为主要是还是一个固定的作用。边做的时候边要注意去调整，因为你有些时候不小心可能会把那个，可能会不小心用力过度啊，它就会歪掉，所以你自己一边做的时候一边调整，不要着急。不要拉得太紧，拉得太紧的话会拉扯到你自己的面料。好，关键的地方是这个进的这个地方，你还是要固定几针的，也是从那个
1/3出或者是1/2出，进针出针就好了。你的那个，但是不要缝满0.5厘米，你缝个一半就可以了，还是要稍微要留一点它的那个松度在那里。3/2处入针，就是2到3针就 OK 了，你可以固定的比较好了，不用太密。然后再长1针进去。剪掉。OK。然后它的扣盼的那一边，这个，这是倒数第2颗。扣盼的这边也是一样的，可以比一下。好的，比好位置之后，你就照着这样子去去缝就好了。有些时候你的这个医生可能稍微紧了一点，你还可以左右稍微通过这样子来移动扣子，来给一点点余量出来啊。那我们的这边也是一样的，把筋的套伸出这个我们的这个扣盼，伸出我们的这个侧缝线，筋的地方还是在我们的后片的衣身上面，然后也是一样对齐了，我们来缝。看我们这边，
先从画好的点那边出一针，然后从我们的这个扣判开始的地方，我们先来定位这个后面的这个，我们就整个扣判我们都可以把它固定在这个医生上面了。在这个过程中，也许还可以进行进一步的造型，就是之前你可能没有捏得很尖的地方，你这个时候可以进行一定的补救和固定，包括这个尖角的地方，你可以在这里固定它的尖角的位置，不让它在后面的穿着当中变形。
OK。完工，其他的扣子就这样做了。然后呢，我们这个，就是筒子领旗袍呢，它因为领型的不一样，它不像其他的那种旗袍一样的，不像其他的旗袍，就是在这个立领上面做这个盘扣，立领上面我们其实直接就是上暗扣在后面了，直接上暗扣在后面，啊，不然的话就是这里如果再弄盘扣就会太臃肿了，太多了，上暗扣还有那种搭扣的那种钩子，这样子保证你穿着的时候它不会崩开，因为毕竟脖子是经常活动到的地方，所以说呢，在这个衣领的领围、领口、领根的这个地方，我们要上一个那种，就是扣判那种钩子一样的那种扣判，然后在这个开襟的地方，因为是直襟嘛，这里你可以上1到2颗这个暗扣来固定它。好，然后在打襟在那个侧缝开襟处顶点的这个呢，你的这个扣子你可以是把它缝成是跟刚才一样是这样子垂直的，你也可以在后就是这样子稍微有一点斜着，这样子斜提着把你的大襟往上提啊，都有的，这样子做的话的是都有这样做的，好吧？就稍微有一点点斜，而不是这样垂直的，就是最顶点的，侧缝开襟最顶点的这一颗扣子。OK， 好，基本上就是这样子了。然后，可以上暗扣不用我讲了吧？暗扣这个大家没什么技术含量的，就是一般上3颗在衣领这里，1、2、3颗。然后第3颗的话，你可以上，也可以直接就用那个扣判啊。OK， 就这样子啊，完工了。有什么问题，大家在那个我的微信里面直接问我。然后就是你们在就目前为止，我们店里面的教程啊，都是就是非实物纸样级教程，你如果在我的微信里面直接跟我购买的话，都是打8折的。好，这是我的微信号，大家记一下啊。要加我的时候，一定请注明是来自于淘宝 Studio 82。OK， 谢谢大家近年来的支持做旗袍是我的爱好，也是我跟大家沟通的一个方式。下次教程再见。